老师傅暴力修冰箱，今天到一个同行老师傅这里来玩，正好需要一个冰箱开背。我们看看他动作，就是先用一根钢铁插入冰箱的底部，然后把肚皮慢慢的翘起，这样不用了几下就把后面的铁板就撑起来了。这个是他自制的专用工具，然后用一把大铲刀，就是砌墙用的大飞刀，然后把后面的泡沫整块的两块全部把它拿下，这样也可以不浪费材料，然后扒掉后面的吸血。我去，我勒个乖乖，后面的是铁管全部锈烂了。相信大家已经看出这是什么品牌的冰箱了啊！看看，这个老师傅是专门搞智能的，生意还蛮不错的。